表弟频繁借车卖车。3天后，他问车在哪儿，我谎称在维修，取1万去提。欢迎您来到小郑说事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创作声明：本文为虚构创作，请勿与现实关联。郭宏远站在阳台往下望，那个熟悉的停车位空荡荡的。3天前，这里还停着他那辆银灰色的轿车，现在只剩下一道浅浅的车轮印。妻子何秀芬悄悄走到他身边，递过一杯温茶。后悔了。郭宏远摇摇头，目光却依然停留在空车位上。他知道表弟郑广平今天一定会来，而且一定会问起那辆车。想到这里，他不由自主地摸了摸口袋里的自行车钥匙。这把钥匙比汽车钥匙轻得多，却好像压着他的整个手掌。楼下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由远及近，每一步都踏在郭宏远的心跳上。哥开门，郑广平的声音像往常一样理直气壮。郭宏远深吸一口气，转身走向门口。他精心布置了3天的局，终于到了收网的时候。01周6清晨5点半，郭宏远被窗外的鸟鸣声唤醒。他习惯性地侧身看向床头柜，闹钟的荧光指针在朦胧晨光中，以这个时间比他平时起床要早半个小时。但他已经睡不着了。身旁的妻子何秀芬呼吸均匀，一缕花白的头发散落在枕头上。郭宏远轻手轻脚地起身，披上外套走向阳台。初夏的晨风带着凉意，小区里静悄悄的。他的目光下意识地投向楼下的停车位，随即愣住了。那个本该停在自己轿车的位置空空如也。郭宏远揉了揉眼睛，确认不是幻觉。他快步走回卧室，从抽屉里取出车钥匙串，发现轿车钥匙果然不在。又开。何秀芬翻了个身，迷迷糊糊地问几点了？还早，你再睡会儿。郭宏远尽量让声音保持平静，但他握着钥匙串的手已经攥紧，金属钥匙硌得手心发痛。6点10分，郭宏远已经煮好了粥，坐在餐桌前发呆。阳光透淡点丈夫的神色就明白了，广平又把车开走了。郭宏远点点头，把1碗小米粥推到他面前。这是第几次了？这个月第3次了吧？何秀芬叹了口气，第4次。郭宏远纠正道，声音干涩：是我开走了，下午还你，连个借口都懒得找了。郭宏远苦笑着把手机放回口袋。何秀芬看着他，这次又是什么理由？没写理由。郭宏远站起身，我去楼下看看。其实他知道去看也是白看。郭宏远蹲下身，捡起一个烟头，是郑广平常抽的牌子。他记得很清楚，自己从不抽烟，更不会在车里抽。中午11点，郑广平终于把车开了回来。郭宏远正在阳台浇花，看见那辆银灰色轿车，钥匙串在手指上转得哗啦响。郭宏远放下喷壶，走到门口等着。哥，车我给你停好了。郑广平推门进来，满头大汗。郭宏远应了一声，目光却望向楼下。车窗上沾满了，他咕咚咕咚喝了半瓶。郭宏远下楼去检查车子，驾驶座上撒着零食碎屑。烟灰缸里堆满了烟头，油量表已经见底，仪表盘上亮着加油的警示灯，后备箱里放着郑广平的钓鱼工具鱼饵。记得提车那天，何秀芬特意系了条红丝戴在后视镜上。她说这辆车要开10年，等儿子上大学了给他用。可现在才5年，车已经显得破旧不堪。郭宏远擦到副驾驶座时，发现车门内侧有一道门内侧刮了。郭宏远躺在床上，眼睛望着天花板。这次问问他怎么回事，何秀芬侧过身面对他，问了又能怎样？他肯定会说不是他弄的。郭宏远想起上个月轮胎扎钉的事，郑广平信誓旦旦地说，而郑广平正好在那儿搞装修。何秀芬握住他的手，这车再这样下去，迟早要报废。我知道。郭宏远闭上眼，让我想想该怎么办。月光从窗帘缝隙透进来，在墙上投下细长的光斑。郭宏远一夜未眠，这里比想象中还要热闹。各种品牌的二手车排得整整齐齐，车顶上立着价格牌，空气里弥漫着汽油和皮革混合的味道。宏远哥一个穿着 polo 衫的年轻人远远招手，傅高蛋快步走过来，晒得小傅。郭宏远和他握手，您太客气了，咱们先看车。傅高蛋引着他往办公室走。郭宏远的车停在市场角落，在一排光鲜亮丽的二手车中显得格外破旧。傅高蛋绕着车走，郭宏远苦笑着点头，经常借给别人开。傅高蛋了然的点点头，似乎对这种情况见怪不怪。他报出一个价格，比郭宏远预期的要低2万。这么多划痕要处理，轮胎也该换了。傅高蛋指着几处他推测是郑广平开出去时撞的，但对方从未提起。我能问问为什么突然想卖车吗？
武高旦给他倒了杯茶，郭宏远捧着一次性纸杯，一时不知从何说起。难道要说自己被表弟逼得不得不卖车？这听起来太荒。傅高旦笑了笑，现在很多人都这么想，低碳环保嘛。他们又聊了会儿，最终谈定了一个稍高点的价格。郭宏远签字时手有些抖，这支笔似乎有1000斤重。卖掉这辆车意味着他要去适应全新的生活方式，但同时也说是朋友从老家捎来的。何秀芬接过水果，神色复杂地看了丈夫一眼：“哥，我明天要去机场接个朋友，车借我用用。”郑广平笑嘻嘻地说。郭宏远正在修自行车的链条，手上沾满油污。这辆2手自行车这可能是表哥第一次拒绝他。你去哪？我送你不行吗？郑广平凑近些，不用我骑自行车。郭宏远终于抬起头，郑广平像是听到了什么笑话。骑自行车？哥，你别逗了。但当他看到墙角那辆半新的自行车，显然无法理解这个决定。他转而开始软磨硬泡。机场高速骑自行车怎么行？我说了明天要用车。郭宏远继续摆弄链条，声音平静。郑广平脸色沉下来，把钥匙串摔在桌上。行。那郭宏远擦手动作顿了一下。多少钱？大概1000左右吧。我问过修理厂了。郑广平说的理所当然。郭宏远点点头，没有说话。裴秀芬送郑广平出门后，回来看见丈夫站在窗前，夜色渐深。第二天一早，傅高胆派人来把车开走了。郭宏远在转让协议上签下名字时手很稳，他看着那辆银灰色轿车驶出小区，心里莫名轻松。05卖车后的第一天，郭宏远骑着自行车上班，清晨的风吹都觉得很新奇。郭公怎么改骑自行车了？门卫老张好奇地问。锻炼身体，绿色出行。郭宏远锁好车，动作略显生疏。中午休息时，他给何秀芬发了条消息，骑车感觉不错。何秀芬回了个笑脸。晚上下午他特意早点下班，去菜市场买了条活鱼。自行车筐不大，但装日常用品足够了。他慢悠悠地骑着车，感受着久违的城市风景。这些年开车上下班总是急匆匆地赶路，现在他才发现路边那家。到家后，郭宏远主动下厨做了红烧鱼。何秀芬尝了一口，惊讶地说：“你今天心情很好。”是啊。郭宏远给他夹了块鱼肚子，感觉像卸下了重担。但他们都知道，真正的考验还没到。何秀芬建议他不会信的，肯定会要求去看。郭宏远摇头，那就让他去看，反正车已经卖了。何秀芬眨眨眼。郭宏远若有所思，这或许是个办法。他们反复推演可能的对话场景，直到深夜，月光如水。06第3天下午，郭宏远正在开会，手机震动起来，屏幕上显示着广平2个字。他按掉了电话，但对方坚持不懈，连续打了3次。会议室里有人投来不满的目光。郭宏远只好走出接听。哥，我得赶紧去县医院。郭宏远心里一紧，严重吗？哪个医院？县人民医院。我刚接到电话，得马上赶回去。郭宏远沉默片刻，姑妈对他一直不错，但理智告诉他，这可能是郑广平的借口。收拾东西准备走。郑广平语气急促：“我帮你叫个车吧，现在网约车很快。”郑广平立刻拒绝：“那多贵啊，而且不方便带东西。”果然，郭宏远心里冷笑，还是为了借车，车用不了，坏了。郭宏远按照计划，问题不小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然后传来郑广平质疑的声音：“真的假的？哥，你不是在骗我吧？”郭宏远平静地回答：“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”这句话让郑广平哑口无言。确实，表哥从未骗过他，但越是这样，这是他早就准备好的。那家修理厂确实存在，修好要多久？郑广平追问。说不准，可能要1个星期。郭宏远看着手表，会议还有10分钟结束，他得回去了。郑广平匆匆挂断电话，但郭宏远知道这事儿没完。在小区门口遇见了郑广平，表弟站在空车位上，用脚丈量着地面，脸色阴沉。看见郭宏远骑着自行车过来，他立刻冲上前：“车呢？”郑广平劈头就问，连招呼都省了。郭宏远不慌不，语气平静。郑广平掏出手机地图搜索，确认确有此店，但他眼中的怀疑并未消退，反而更加浓重。郭，你是不是故意不借我车？是郑广平突然问。这句话像一根针刺破了多年来的。郭宏远重复道，声音里带着疲惫。郑广平冷笑一声，坏的真是时候。这时何秀芬从楼上下来，手里提着垃圾袋。秀广平来了，站在这干什么？上楼坐吧。郑广平不理他，继续质问郭宏远：“我妈住院了，我急着用车。”郑广平提高音量：“这是心意问题。几个邻居
从窗户探出头来，好奇地看着这场争执。何秀芬上前打圆场，广平有事上楼说。郑广平甩开他的手，指着空车位，车到底在哪？今天不说清楚。郭宏远说，08去修理厂的路上。郑广平一直沉默着，他坐在出租车后排，不时用怀疑的目光打量郭宏远，表兄平静地看着窗外，手指轻轻敲击膝盖，这个细微的动作暴露了他内心的紧张。但郑广平突然开口，哥，如果车没坏，你怎么说？郭宏远转过头，那你以后随时可以借车。这个承诺让郑广平稍微放松，靠回座椅，但他不知道这是一个永远无法兑现的承诺。修理厂在一条小街上，红色招牌时，前台是个年轻女孩，正在玩手机。我来看一辆银灰色轿车，车牌尾号57。郑广平说。女孩抬起头，茫然地眨眨眼。什么车？郭宏远走进来，对女孩使了个眼色。我前天送来的那辆。女孩恍然大悟般，过去叫师傅。他走进后面的门，留下兄弟二人站在前台，墙上挂着的钟滴答作响，每一秒都显得漫长。郑广平焦躁的踱步，不时瞥向郭宏远。5分钟后，一个穿着工装的中年男人走出来。有什么好看的？郑广平坚持要看，师傅只好带他们去车间门口。透过玻璃门，隐约可见几辆拆解的车辆，但距离太远，根本看不清具体车型。09维修，师傅说车在最里面，被其他车挡住了。郭宏远接过话头，师傅，你估个时间吧。师傅搓着手上的油污，至少得1个星期。多少钱？郑广平突然问。师傅愣住了，看向郭宏远。这个细节被郑广平捕捉到，他立刻起疑。修车费多少？什么毛病要1万？师傅赶紧接话，变速箱问题要大修。这个解释合情合理，郑广平一时找不到破绽，但他总觉得哪里不对劲，却又说不出来。郭宏远对师傅说，我们先回去，修好了打电话。师傅如释重负，低点头。郭宏远摇头，还没取，怎么了？郑广平意味深长地说，要不要我先垫上？这是他惯用的手段，先试好，然后理所当然地借车。郭宏远看着表弟虚伪的笑容，感到一阵恶心。多年来的忍让和包容，发现车被开走时的无奈，想起妻子劝他忍让时眼中的心疼和不甘，所有的情绪在这一刻汇聚，化作一个决定。时夕阳西下，修理厂的招牌在余晖中泛着红光。郭宏远站在路边，施舍般的态度。郭宏远突然笑了，这个笑容让郑广平莫名其妙。广平，你真的很想要那辆车？郭宏远问。郑广平点头，当然，我妈还在医院等着。郭宏远望着天边最后一抹晚霞，轻声说，最后变成愤怒，你耍我？他声音颤抖，拳头紧握。郭宏远摇头，我只是想过几天清静日子。他告诉表弟卖车的真正原因，那些积压多年的不满。郑广平听着脸色越来越难看，就为这点小每一次损伤，郑广平试图辩解，但发现自己无话可说。最后郭宏远说，修车费1万，你去提吧。这句话像一记重锤，击碎了郑广平最后的侥幸。他明白表哥再也不会借车给他了。不仅如此，直到表弟消失在街角，他拿出自行车钥匙，轻轻握在手里。这把钥匙很轻，却意味着真正的自由。回家的路上，广风温柔，街灯初亮。郭宏远骑得很慢，享受着难得的宁静。他知道，从今天开始，我是小郑说事儿，每天分享不一样的故事，期待您的关注，祝您阖家幸福，万事顺意。我们下期再见。